继空军推出新桌历后，海军也跟期货业者合作，共同推出2018年暖心英雄桌历。海军邀请官兵与期货商业者派出的女性员工一起在军舰、军机、海滩等场景合拍照片，成为桌历的主题视觉。这款月历将采义卖方式，所得将全数捐给财团法人国军暨家属扶助基金会以及财团法人罕见疾病基金会，希望抛砖引玉，响应社会公益。海军副司令萧维明表示，国军除了建军备战协助救灾外，其实也跟大众一样热心公益，希望透过合作展现军民一家的精神。萧维明说，这是一项非常有意义的活动，通过彼此的了解与认识，以共同的呈现在从军民一家的角度共同呈现在大众的面前，我想对民众也好，对军人也好，都是正面形象的提升。期货商业者孙天山表示，这款桌历会跟着他们的业务足迹走遍全球，因此就能够进一步宣传国军形象。此外，为了鼓励民众关心因工伤亡的国军官兵以及罕病家庭，他们也主动捐款新台币100万元，借此抛砖引玉。孙天山说，我们的客户来自于全世界，所以呢，我们需要把这个所以呢，撒到全世界去，让大家来见识一下我们国军的英勇。最重要的是，我们对于这些弱势团体、罕见疾病，我们又可以尽到身心力。由官兵跟穿着海军各款服饰的企业员工一起拍摄的桌历，海军认为除了展现勇敢与专业形象外，也彰显国军亲民爱民的优质形象。中央广播电台记者肖兆平采访报道。